大家好，我是宇宙第一精分影评人小霞，和大家伙说个小秘密，我呀关注韩国女明星的时候啊，向来只看腿不认人，那蔡妍算是小霞能记得住长相的美女之一。而今天小霞要吐槽的恰恰就是蔡妍主演的亚洲怪谈压轴之作韩国片。片子里的蔡妍是一所中学的校长，走路带风，霸气十足，但下班回家以后画风就不一样了。这位单亲妈妈最头疼的问题啊，就是她儿子铁柱的青春期叛逆。独生儿子铁柱那给惯的呀都快上天了，熊孩子一言不合能把桌子给你掀了，就这副大逆不道的损色啊，敢如此嚣张顶撞父母，在我们村一天能死八遍。其实呢也不能怪铁柱，这孩子吧脑子有病，相思病。举个例子啊，同样是在黑板上解数学题，铁柱明明速度更快步骤更少，但妹子翠花看都不看他一眼，而是转头和隔壁的小哥哥，欧巴你好厉害，思密达惨了，嘿呦。铁柱看他此情此景气疯了，于是他拿出夹在课本里的照片，拿起白雪修正液疯狂地对着眼睛我戳戳戳戳戳，画圈圈诅咒你的道理我懂，但是小霞想不明白的是，铁柱你暗恋翠花为啥随身携带的却是情敌的照片呢？不用猜，后排小哥哥双眼血流如注瞎了，也不用猜，前排露出了诡异笑容的铁柱醒了。熊孩子为何在梦中有如此邪恶的念头，是人性的扭曲还是道德的沦丧？都不是，是家庭的破裂造成了铁柱内心的创伤。原来铁柱的父亲是个畅销作家，一本《永恒之爱》卖出200万册，但私生活十分糜烂，甚至抛弃了铁柱。缺失父爱的铁柱从此就有了拿红笔写名字诅咒父亲去死的习惯，吃鱼喜欢挖眼睛，仿佛可以发泄心底的怨念。除此之外，铁柱还有一个见不得光的怪癖，他在卧室里藏了一个充气娃，是一个仿真玩偶，长得贼像翠花，正常人看了会觉得贼瘆人啊，而铁柱却爱不释手啊，给他梳妆打扮，还和他聊天唠嗑，没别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寂寞孤独冷。本来铁柱啊打算用一个发卡向这个翠花正式告白的，但是情敌哥哥显然更会撩妹，教室里共用一个耳机听歌，美术课上画素描当礼物，甚至情敌哥还告诉翠花，摇动嗓，离铁柱那个怪咖远一点，思密达，这小子是个变态跟踪狂，曾经有个妹子因为拒绝了他的表白被他杀掉了，思密达。无凭无据就说铁柱是杀人狂，这也是一种变相的校园霸凌啊。但恋爱的女人啊是瞎的，翠花居然真的相信了这样的瞎话。回到家，翠花发现铁柱居然在给自己的爸爸洗澡搓背，小小年纪为了爱情能做出如此舔狗的事情，更让她觉得铁柱是个变态，那是实锤无疑了。翠花告诉铁柱，洗吧洗吧，就知道洗吧，回去洗你自己的爸爸去吧，我就是死也不会看上你的。听到如此扎心的话，铁柱的心碎成了玻璃渣。男孩对蔡妍啊留下一句话，我爱你妈妈，就出门了。一般来说，影视剧里出现这样的套路，那个角色肯定是必死无疑，救都救不回来那种。果然 HBO 的编剧啊出手弄死了铁柱，欲哭无泪的蔡妍啊坐在教室里一琢磨，请来了眉清目秀的巫师，想要通过做法了解儿子的死因。附体以后，巫师哭得像个泪人，他告诉蔡妍，你家铁柱啊太惨了，居然是个童子鬼，生前没谈过恋爱，想要超生必须讨个处女鬼当老婆。心怀愧疚的蔡妍还真的就信了邪，扛着锄头上山挖坟。原来前两天呢，附近中学有个女孩自杀了，刚埋没多久还冒着热气呢。蔡妍按照巫师的指示剪下了女尸的头发，大张旗鼓地搞了一场冥婚，在场的人也不知道该不该随份子呀，气氛一度比较尴尬。蔡妍以为洞房也入了，处也破了，铁柱在下面应该很幸福了。可是第二天他上课时一回头，铁柱给他了一个死亡凝视，再一回头铁柱消失了。阴魂不散说明啥？说明化妆师偷懒呢？说明铁柱这孩子不满呢？还是眉清目秀的巫师再次铁柱附体后说出了真相，哦妈，我虽然变成了鬼也不能够包办婚姻，思密达，我就喜欢翠花，我就要翠花，思密达。屏幕前的各位，你就说气不气吧，活着的都没找到对象呢，熊孩子在阴间居然还挑肥拣瘦的。更吓人的是，蔡妍这位当妈的居然又信了，她利用校长的身份轻松把翠花骗到了家里，然后用一个塑料袋满足了铁柱的欲望。一个教育工作者就这样从园丁变成了屠夫，做了亏心事的蔡妍开始频频撞鬼，上课猛回头，学生头上各种套着塑料袋，回家再回头，鬼影从他身边缓缓飘过。接着眉清目秀的巫师啊又出现了啊，
我说你一帅小伙没事总往女人家跑干什么玩意儿？你是来做法呀，还是来做爱做的驱魔工作呀？蔡妍看到巫师就像看到了救星，他交代了自己杀人的罪行，祈求巫师带走站在身后的女鬼翠花。巫师义正言辞地告诉蔡妍，扯呢，这世上哪有鬼啊，你这个杀人的疯子，我不想和你有半毛钱的关系。所以影片的最后，为了不想再看到鬼的蔡妍，自戳双目住进了疯人院。说实话，看完六集亚洲怪谈，小霞我自己都恨不得自戳双目。一部号称集结了东南亚最强阵容的 HBO 恐怖剧集，那是要恐怖不恐怖，要逻辑没逻辑，吊人胃口，最后个个让人失望。拿下豆瓣 4.7 分的超低口碑，也让本剧集成为了 HBO 的年度耻辱。这里小霞要用一个特大号字体打出总导演的名字，邱金海。以后各位看到这个新加坡富二代导演的名字，请赶紧绕道走。等下风日行一善，关注小霞，记得点赞、分享、加投币，素质三连，小霞爱你，么么哒。 It's so hard when I try to be me. Whoa, 等下风